上吉祥。免礼吧。今日我想和大家郑重介绍，这是苏小柔，希望大家以后要对她多多关照。以前知道姑娘姓苏，不知道名字叫小柔。小柔给太皇太后请安，给皇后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情况了啦！灰灰，快醒醒啊！灰灰，你快醒醒啊！怎么能驾晕倒了？你还在吐伦家了啦？伦家花了2个4千的裸妆。别哭了。本王脖子扭了，娘娘，怎么办？赶快叫太医啊！别担心，那小子装的。大家都散了吧，今日的目的也达到了。恭送太皇太后。让你扭脖子，让你扭脖子，扭脖子，扭脖子，让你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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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绿篱，你脖子没折呀？你这2天不来看我也就罢了，怎么还判我脖子折呀？我就知道你是故意的，你一见到他就心软、腿软、浑身发软。哎，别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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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一定是对他余情未了，你就是个负心汉。谁是负心汉啊？哎，娘娘，您来的正好，快帮我劝劝丽丽，她怎么一哭就收不住啊？你啊，长本事了你！快帮我劝劝，劝劝，劝劝。没事儿，这是咱绿姑娘的绝活。行了，宝贝儿，不哭了啊。啊？怎么能说停就停啊？你啊，就是他的死穴。乖啊，宝贝儿，不哭了啊！我跟赵王进屋说会儿话，你在这独自悲伤会儿，走吧。走。赵王啊，有件事情我得跟你说清楚。绿篱这孩子是爱哭，可是今天啊，他是真伤心了。真伤心啊！他有时候啊，对你爱答不理的，偶尔也会嫌弃你。可他自从嫁给了你之后，他的心啊，不由自主地偏向了你。你们俩的缘分啊，也从此解不开了。哎，娘娘，我明白你的意思，我不是那种薄情寡义的人。绿篱这姑娘刚开始哭哭啼啼的，也挺讨厌。后来觉得她哭哭啼啼的，有时候的样子也挺惹人怜的。那你为什么一见姜氏就扭脖子呀？哎呀，我对姜氏已经没有半点旧情了。我当时实在是不想再多看他们一眼，所以才自己给自己找了个台阶下。这个还请娘娘跟绿篱解释一下。绿篱那儿你就放心吧，她也不是不懂事的丫头，我帮你劝劝。谢谢娘娘。这次来呢，我是要提醒一下娘娘，毕竟我和娘娘是在同一个阵营的。
不能眼看着娘娘吃亏啊。这次皇上把姜氏带到了众人面前，娘娘您可千万不能乱了阵脚，记住我的话，2条腿走路。我会把握分寸，只是齐胜这次让姜氏正式跟大家见面了，也就等于挑明了有一天会让姜氏取代了我。哎，娘娘，这里面的事情我最清楚了。皇上他自幼丧母，缺乏关爱，面对姜氏这样的女人，哎，他是没有抵抗力的。再说了，他们在一起，完全就是习惯了对方，并不见得就是爱情。可是我也往皇上那儿送了不少粥啊！哎，我跟他说话的时候都是尽量细声细语的，也没什么效果呀。怎么没效果？皇上是故意在气你啊！他气我干嘛呀？故意气你是因为喜欢你、爱你啊！你这个女人怎么连这点都看不出来啊？他喜欢我？这么大反应干嘛？喜欢你啊！哎呦，哼！哎，他喜欢我不是不可以哈。要是能利用好这一点，促成了我们的大事儿，那就更好了。这就对了。就算事儿不成啊，我在他心里也能留个好印象。他念着我的好，也许还能保我一条小命。这才是你说的2条腿走路啊！2条腿走路。对了，现在啊，首当其冲的就是挽回齐胜的心。好，这件事情我要好好想一想，你先回吧。哎，这个绿篱的哭功简直是一流啊！那本王就先告辞了。错了，来的时候扭的是这边啊，这边，走吧。好。慢走啊。宝贝儿，皇上有几日没来咱们兴圣宫了？已经足足5日了，娘娘。我还在想，您心怎么这么宽呀？这几天您该吃吃，该睡睡的。要是换做我，绿篱可做不到。我能跟你这个小丫头片子一样吗？我这叫放长线钓大鱼。我这线啊放了这么长时间，是时候该收收了。娘娘，那您打算如何收线啊？咱们好久没给皇上送汤了，走，给皇上送汤去。好，等一下，用点这个，这是西域进贡的香粉，又名摄魂香，您今天晚上肯定用得到。丽丽，我用不上这个，咱们走。皇上好辛苦啊，我给你端来了你最爱吃的榴莲汤。小柔，你下去吧，我和皇上有话要说。皇后娘娘，皇上命奴婢专心研墨，不可懈怠。不就是研墨吗？难道离了一头驴，就转不动墨了？奴婢的意思是，毕竟是奴婢早晚在皇上身边伺候着，更加明白皇上的需要。所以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从现在开始，我一把屎一把尿的照顾皇上。你下去吧。那小柔先告退了。皇上，我喂你。皇后把朕的婢女都轰走了，皇后真的能伺候朕吗？那有什么？我虽没干过保姆，但我总知道保姆怎么做家务吧。那好，今晚就劳烦皇后来伺候朕。
这是何物？是啊，这是何物？速速扔了吧。没了。那天，朕把小柔带去，回头想想，也是朕考虑前途。如若伤及了皇后的颜面，也请皇后不要放在心上。皇上喜欢哪家的姑娘，是皇上的自由，我无权干涉。皇上您开心就好。哦，是吗？皇后就不会有那么一些些醋意吗？皇上，我给您研墨吧，你喜欢稀的还喜欢稠的？稀的稠的。嗯，你要熬粥吗？啊！娘娘，你醒啦？这都晌午了。奴婢想着您昨天晚上一定很辛苦吧，所以都没敢来叫您。黄毛丫头，脑子里都是毛片儿。皇上呢？皇上去上早朝了，这会儿应该要回来了。赶紧伺候我更衣。是。快。
晚上吃点好吃的。娘娘您慢点。皇后娘娘，敢问以色弑君，焉能长久？等什么时候妹妹也能以色弑君了，再来和我探讨长久不长久的问题吧。您真是太厉害了。其实昨天晚上什么事儿都没发生。啊？莫非是我给您准备的摄魂香失效了？香你妹啊！昨天晚上我这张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娘娘，反正现在都已经生米煮成熟饭了，宫里上下都知道您昨天晚上侍寝了，您呀就别不好意思啦。以后咱们在人前人后可就更硬气了。啊？都知道了。你们听说了吗？今天宫里啊，可是出了最大的花月消息。宫中哦，上上下下、男男女女、老老少少，还有谁不知道的？皇妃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我怎么会不知道啊？无非是昨晚皇后娘娘夜宿大明宫，皇上今日起晚了，误了早朝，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此事非同小可啊！以前皇后娘娘和皇上是面和心不和，可如今呢，就表里如一了。帝后和睦，这是好事。终于有人可以治治那个名不正言不顺的狐狸精了。你们就别嚼舌根子了。难道我们3天2头来此处，不就是为了嚼舌根吗？嗑你的瓜子儿吧！明白了，我们来这儿啊，就是为了嗑瓜子儿的。那我以后啊，就做一个嗑瓜子儿的安安静静的美女子，再也不用多嘴了。来，我们一起嗑瓜子儿吧。九哥，你不要太在意，这都是误会。现如今，前朝和后宫都在议论帝后情深，只怕齐胜近水楼台先得月，令鹏鹏变了心。细想来，我与鹏鹏已是许久未见面了。九哥，要不要给你结出来？你劫得走他的人，劫不走他的心呢。今后本王不会再让你冒着巨大的风险去潜入兴圣宫了。九哥，那我们该如何是好啊？这样，你先潜入兴圣宫。九哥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现在风声很紧，你先去找一趟皇后，就说有大事商议。杨言，你被谁打了？九哥，你呀，你都流鼻血了。血！杨言，杨言，杨言！都说你爱操劳，但你年纪轻轻的啊，周围有那么多助理围着你，按说不应该有这么多白头发呀。有人侍候，并不等于高枕无忧。你这还不算高枕无忧啊？哎，皇上，您看哈，这些日子我总是在你这儿留宿，都是我在打地铺，每天看着您啊在床上鼾声四起的，我着实是觉得过意不去啊。确实有些不妥，那你想如何？要不我上床睡吧。真的床褥，只有自己一个人睡的时候，角度、松软程度、被子的塌陷程度，才刚刚好。你来，我睡不好。去，真是无病呻吟的玛丽苏。玛丽苏？
皇上，我保证不会半夜偷偷上你的床，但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哎，我听说啊，那个福源寺啊是个求姻缘的好地方。你想去福源寺？我听人说那儿许愿挺灵的，所以呢，我就想去一趟，上炷香，让我早日摆脱打地铺的厄运。其实啊，我就是在这宫里待得闷得慌，想出去转转。如果皇上不愿意呢，那也无所谓。容朕考虑考虑。驾！这一大早还没睡醒呢，就把人家叫起来，带我来这么个荒郊野岭的地方，该不会是要毁尸灭迹吧？前面便是福源寺。寺呢？这不就是吗？哼，你逗我玩呢？这是山，不是寺。福源寺在山间掩映的树林里，从山下是看不到的。开始爬吧。爬？我是来烧香拜佛的，我不是来强身健体的。佛在人心中，心诚则灵。不经历一番路途，怎知你心中是否虔诚？爬，我爬还不行吗？哎，皇上，你体力太好了，我都已经走不动了。在这里稍作休息吧。哎呀，皇上，您为什么突然同意来这儿了？该不会是为了爬山吧？朕只是想帮你完成心愿罢了。皇上知道鹏鹏的心愿？你不是说过，你是来求姻缘的吗？啊，我是说过，那晚留宿大明宫后，小柔曾提醒我不要以色侍君。可她不知道这句话直戳了我的肺管子，所以我就想来拜拜，希望能和皇上长长久久，和和睦睦。你果真如此想的？如果你此番来福源寺，还有什么别的打算，还是趁早打消那个念头为妙。难道他知道了什么？我哪有什么念头啊？我只想做一只小小鸟，但我并不想飞。我只求待在一个金丝笼里，不劳而获，免受风雨之苦。你并非小小鸟，你是与朕并肩看天下的皇后。刚才你那番话，几分真假，我自会分辨。近来你总是提及江氏，包括你对她的态度，已说明你有了从前的善妒。啊，我一点都不嫉妒。善妒、善变，甚至虚荣、蛮横，你从前失去的，我都会慢慢给你找回来。我会容你、纵你、宠你、爱你。
直到你愿意牵着我的手，与我并肩而立。齐胜，该不会是言情男附体了吧？你又说胡话了。哎，这次来庙里，你想求什么？求我身侧之人，与我所求相同。真乃曲径通幽处啊！不过，山间豺狼猛虎多，虽是派人做了守备，但也是小心些好。这种香火旺盛的地方是不会有豺狼猛虎的，皇上你就别担心了。豺狼猛虎不可怕，只怕有些闲杂人等，比豺狼猛虎更要人命。皇上，您说这是哪的话？如果您觉得不放心，咱们现在就回去。不必了，你只要选对了该选的路，就不会遇见豺狼猛虎。形势不对，杨言，你可千万不要出现。完蛋了 ，Game over 了。哎呀，真是太巧了，没想到在这里偶遇啊！灵儿给皇上和皇后娘娘请安啦。哎，我这个妹妹演技太过了。免礼吧。娘娘，都说福源寺里面有一片荷塘，是必赏之景，要不咱们也去看看吧？啊，这，哎呀，走吧走吧，走。齐胜已经怀疑剑九王的计划取巧。别担心，鹏鹏姐，您不是常教导我们要准备好Plan B吗？什么Plan B？走。哎，皇上，您知道荷花还有另外一个名字？知道，芙蓉。这个都知道。皇上，您知道千瓣莲为何中珍品？皇上，您在听吗？这双花心的称并蒂莲，3个花心的呢称品字莲，4个花心的称四面莲，多个花心的称五子莲、秀秀莲。皇上，灵儿，灵儿，皇上，救命啊！来人啊！灵儿快换水啊！杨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不会水！救命！救救我呀！救命啊！我陪他去换衣服。走。皇上，这水好浅呐。哎，不是我说你啊，灵儿，你这跟杨言结婚之后，你怎么也变二逼了？我都跟你说了，今天不适合见九王，
你说你还……哎呀，姐姐，您就放心吧，灵儿这个计策绝对不会有人怀疑的。我假装落水，然后再拉您陪我一起换衣服，怎么会有人怀疑呢？再说了，您不是教过我们，Plan B 不行，我们还有 Plan C 呀。你假装落水也敢称作是计谋？你这是简单粗暴。行了，不跟你说了，这个九王今天是万万见不得。为何见不得？这也行？你们俩跟我变戏法呢？杨将军，您不是在云溪平反吗？怎么忽然私自回京了？哈哈，皇后娘娘无需担心，云溪那边的事情臣已经安排妥当了。此次，臣必须亲自前来见皇后娘娘和九王殿下，有要事相告。杨将军要说什么？皇上平反了云溪之后，就要出兵北漠了。出兵北漠？届时齐胜定将亲自出征，这就意味着，北漠出征时，正是我们下手的好时机，我们的机会指日可待了。这么快？怎么，娘娘不希望我们的机会快点到来吗？啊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一切来得太快了，怕我没有时间准备。娘娘尽管放心，一切交由我来安排，娘娘只要坚定地站在我们这边就可。皇上，他们一会儿就出来了。女人就是麻烦，我们家玲玲换换衣服都要等上很久呢。朕很想知道，你和九王那么要好的原因。那臣就说了，皇上您可别生气。免你死罪。实不相瞒，臣虽然是个男人，但臣也是个外贸协会的荣誉会长。九哥他吧，算了，还是不说了。说下去。哦，九哥他乃当朝第一美男子，要模样有模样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而且有谋，性格又好，又柔情似水。他对谁柔情似水？对我，对我柔情似水。够了。这段时间想要见鹏鹏一面，着实很难呐。我知道，九王殿下是因为那些闲言碎语担心了，我也最不希望你多心。我是不会听信那些小人之言的，只是一想到自己心心念念的人却和别人朝夕相处，心里很不自在。现在时机来了，只想快点事成。你的用意无非就是让我相信组织，依靠组织，不要动摇嘛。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动摇的。有此番话，我就放心了。你我都应该明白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现在不是计较个人私情的时候，一切事情应该从长计议，不要意气用事。此番话，鹏鹏也要谨记在心。什么情况？突然就这样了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去，这么都能睡着啊？
起驾回宫。是。皇上。赵王，你可算是来了！快坐，快坐！哎呦，怎么突然这么热情啊？现在啊，也只能凑合让你来当我的军师了。怎么了？赵王，昨天在福源寺，我与九王接头了。皇上发现了？皇上倒是没有看见，但从他的表情来看，怕是已经开始怀疑了。所以昨天从福源寺回来之后，我就一直特别焦虑。娘娘，你真是糊涂啊！那皇上对你说了什么？他只冷冷地跟我说了4个字：起驾回宫。之后这一路上，一直回到宫里，他一个字儿都没吐出来。娘娘，皇上这是在等你自己表态啊。哎呀，好不容易换来的帝后和谐，不能这么毁于一旦啊！与其在这猜来猜去的，不如去大明宫跑一趟。啊！哎，这是绿篱给我的榴莲。哎，这是绿篱给我的榴莲。我的，哪来的你？我的榴莲！皇上，此次这是九王让臣随他去福源寺见皇后娘娘，唯有臣的出现和臣带来的消息，才能稳住皇后的心。这说明他们之间确有嫌隙。此次至暗中将你从云溪调回圣都，他们可有所怀疑？依臣所见，他们并无疑虑。臣说是臣的亲信护送臣出了兵营，此事无人知晓。好，那你说说，他们都谈了何事？皇上，正如您所料，他们要在北漠对您下手。唉，我的逆子杨延，到时候我一定要打断他的狗腿。杨将军，你是朕最信任的人，为南下朝屡立战功。到时候无论如何，朕都会对杨延网开一面的。谢主隆恩。杨将军，快请起。明日你便速回云溪，定要全胜而归。至于救王后皇后的事，朕早已有了打算。待你大胜归来之时，便是朕的计划开始之时。听强公公说，皇后已静候多时了。皇上，臣妾等您多久都是应该的。皇后等了那么久，有事吗？今天晚上，我思前想后，还是有件事情想要跟您说。那天在福源寺，除了杨延，我还见了别人。是吗？还见了谁？杨玉。您都不知道，杨延和张玲玲实在太不懂事儿了，因为一点小事儿就要闹离婚。杨将军害怕了，怕我知道了，以为杨家欺负我妹妹，特地从圣都跑回来调解。喝茶。我知道了。然后呢？然后，我见了九王。九王也见了，他也是请你去开解杨延和张玲玲的吗？
不，他是来开解我的。实不相瞒，这段时间我因为您，心里满是伤心和委屈。你伤心？九王殿下说，现在帝后和谐不过是个假象，不过是皇上为了稳住江家做出的样子罢了。他还说，如果皇上对我是真心的，怎么会把江氏留在身边呢？当然，我不是想让您把他赶走的意思，您千万别误会啊。那你是何意？我觉得，一个男人对一个女人，只有爱和不爱，没有可怜不可怜。您说您可怜他，但我觉得您对他的可怜，就是对我和江妹妹的不尊重。你要是真的喜欢他，就别让人家名不正言不顺，干脆给人家一个名分。看来，你对朕的做法很不满。啊，也不是不满，只是有点小伤心。朕想问你，如果江氏不存在，我们之间是否还会有那么多嫌隙？不会了吧？谁不想让皇上一心一意地爱着你？也许是鹏鹏奢望的太多了。张鹏，明知道你每次说的都是假话，可是朕却都强忍着怒气。这次朕不想再听了，你走吧。去见九王，去开解杨言和张玲玲，拿朕当傻子吗？你们几个，谁进去看看皇上？这个月俸禄我给谁加10倍？你去，你别跑啊！皇上都喝成这样了，这酒就别送了吧。皇上吩咐，酒要每个时辰送一次，耽搁了是要杀头的。你们不要小命的话，你就进去吧。我总是忍你，迁就你，可我就是不忍心动你一根汗毛。我忍够了，够了！我忍够了！我不想再忍了。娘娘，你应该休息了。皇上，你不能去呀！皇上，滚开！不能！皇上！
这么晚了，来我这儿有什么事吗？这是朕的皇宫，朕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朕今天就要杀了你！皇上，我说你饶了娘娘吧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不要啊！皇上，皇后娘娘快走啊！滚开！你，皇上，皇上，你就饶了皇后娘娘吧！你们一起杀！起杀！要杀冲我来，跟他们没关系。你们两个出去！娘娘，出去！齐胜，你喝多了吧？朕没有喝多，朕清醒着的。今天你跟朕说的那些话，朕心里一清二楚。皇上，您说的这是哪儿的话呀？您要是觉得哪儿有问题，我再跟您解释解释。那朕问你，为何你会在福源寺同时遇见九王和杨玉？他们又为何会同时出现在福源寺？你和他们有什么关系？不要再辩了，朕是在揭穿你，不是想再听你说话。齐胜，有话好好说，别欺负我打不过你，有能耐把剑放下。朕的结发之妻，朕对你做的任何事情都是名正言顺的，你难道不清楚吗？不许提昨天晚上的事儿，瞎说什么呀？好好好，不提不提。娘娘您继续想，奴婢先走喽。哎，先别走，我有事儿想问你。娘娘您说。一个男人强迫一个女人做了他不喜欢做的事儿，他还会再来找她吗？强迫？娘娘，这种事儿奴婢没经验啊。算了算了算了，要是我自己，我也不会再见他第二面的。皇上，您早上上早朝的时候就不对劲，您有什么烦心的事，跟奴才说说，奴才就算帮不上忙，也能为您排解排解啊。相公公，朕正要问你，昨日朕醉酒，夜宿兴圣宫，你为何不拦着朕？皇上，您夜宿皇后娘娘宫中，那我为什么要拦着您呀？那朕再问你，如果朕强迫了一个人做了他不愿意做的事，可是朕又特别过意不去，想去看看他，你说他能谅解朕吗？皇上，您可是95之尊的皇上呀，不存在强迫谁做什么。就算要是做了什么，那也是您对他的雨露恩泽，他
他会感激您的。朕是说，如果换做一个普通人，他能不能谅解？如果是普通人的话，那就不会了。那如果这个人带着10万分的歉意去见他，会不会得到原谅？那得看是什么情况了。皇上驾到！他竟然来了！绿篱，你快看一下，我这打扮行吗？娘娘，您的气色好极了，包括您穿衣打扮呀，也都美极了。您快去见皇上吧。皇上，既然来了，怎么不进屋啊？朕觉得进去说话不太方便，就在这里说吧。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这不是您说的吗？朕今日来就是想告诉你，虽然你是朕的皇后，朕对你做什么都是理所应当，可是朕不喜欢强求别人。做都做完了，说这些不觉得太虚伪了吗？朕知道你是这么想的，不过朕一直坚持就事论事，是非分明，所以朕向你保证，以后一定会尊重你的意愿，再也不会做出违背你心意的事了。皇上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心意是什么？朕想知道，自然会知道。朕想告诉你，即便朕做了这样那样的事，也都是为了换回你的真心。从今日起，朕会用尽一切方法来消除你的疑虑和猜忌，让你明白朕才是你最牢固的依靠。那你打算怎么做？从即日起，朕若是再得不到你的真心，就不会再碰你一根手指，更要与你保持距离。保持距离？你最好说到做到。说走就走，保持距离。娘娘，据可靠消息称，皇上和强公公去幽兰殿了。难怪说和我保持距离，不动我一根手指头。合着又想起江氏的好了。按理说，我身材比他好。不对，可能是我自己的眼光。对呀，娘娘，怕就怕皇上和我们的眼光不一样啊。绿篱，你还是去看看吧，看看什么情况。皇上，听说您同皇后娘娘的关系又缓和了许多，奴婢万分为皇上感到开心。映月，很多时候一脸无辜，
和表面所显露的善解人意，会成为一把有毒的利器，刺痛他人，更刺痛自己，你知道吗？皇上，奴婢已经不再奢求皇上对奴婢的情感，奴婢只求能留在皇上身边，伺候着你。你留在朕身边，会让朕对心里人更加愧疚，也会让朕误了自己的感情。如此下去，是害了你。朕想给你获得重生的机会，希望你能明白。皇上，求您别让奴婢离开您。来人，赐酒。皇上这是要赐死奴婢。娘娘，怎么回事？大事不妙！我去了之后，门口有侍卫把守着，不让我进去，说是皇上有事要谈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有事要谈？我看是要谈情说爱吧？不行，齐胜他想把我从皇后的位置上拉下来，想都别想。走。
人呢？我不知道。参见皇后娘娘。住在这里的人呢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回娘娘的话，奴才也不清楚，只知道不久前这儿的那位被赐了一壶酒，然后人就不见了。强公公命奴才来打扫。赐酒？齐生不会赐死他了吧？他是怎么想的？娘娘，他这种人，只要不在皇宫里，管他是死是活，何去何从，跟我们也没什么关系了。说的也对，管他齐生是怎么想的，只要姜氏不留在宫里，就不会对我造成威胁。走。